竟然有螺蛳粉的火锅。那个你又想吃，上回吃完鬼椒面你肚子痛了三天还没好，你又想吃螺蛳味的火锅。这不是看你想吃了吗？我想个锤子。真的吗？哎，走。我操，好臭啊，大老远都闻到一股屎味。还好啊，走。进来就是一股浓浓的螺蛳粉味儿。我们先点餐，它还是鸳鸯锅的，一边火锅一边螺蛳粉味的。哇，我感觉我们不是来吃火锅的，是来吃屎的。好，菜上齐了，我们先尝下螺蛳粉味的。就是这个味儿，酸酸的辣辣的，太好吃了。别光看着，你也吃啊！吃个屁！我要臭死了！咬都不懂吃。得吃慢点儿，想去医院说。哦，对，你们不要学我哈，对身体不好。说起养生，我有重庆鱼快宝傍身。有啥子用哦？今天你就赚到了！告诉你，支付宝做重庆鱼快宝，只要69或169就可以有百万医疗保障，不管是小孩还是大爷大妈都可以用，只要有重庆医保就行了，就算在生病也可以投。那个厉害，能不能报肛肠科嘛？毕竟你还需要噻。能，我才不需要，你也给我吃。我才不吃，哪喜欢吃那个哟？粉丝们喜欢吃螺蛳粉的扣一，不喜欢的扣二。